Hello， 我是Nick，欢迎收看这一集的优惠即时通。今天呢有四点的优惠想要来跟你们分享。首先呢要来跟你们分享的是 LINE Pay 在 Seven 所推出来的回馈，最高可以达到 22%。接着第二点要来跟你们分享是熊好券的第二波即将开放登录。接着第三点则是要来跟你们分享永丰大户明年的大户资格详细解说。最后一点则是要来跟你们分享公告到明年6月30号42万里面可以享有 1.2% 的数位账户。如果说你最近有想要下载有声书的 APP， 透过我推荐码 SHILI 下载喜马拉雅国际版，都可以享免费30天的试听哦。首先要来跟你们分享是 LINE Pay 在 Seven 所推出来的活动，目前是挂到今年的12月28号。你今天早利用 LINE Pay Money 在 Seven 消费，单笔满200元就可以享 22% 的 LINE Point 回馈。每个人的上限呢是200点，而在总活动期间提供200万点。这个活动呢原本还有包含其他银行信用卡，像是富邦 J 卡、联邦 LINE 点卡、中信 LINE Pay 卡啊，或者是台新银行的信用卡等等。但是呢因为太过于抢手，这些银行在活动开跑第一天以及第二天就全数额满了。所以如果说你想要得到这 22% 的活动，可能就要尽快去完成消费了。如果说影片上线的时候啊已经额满，我都会放在下面资讯栏作为补充。但是啊如果说你没有抢到这 22% 的名额啊，或许你也可以参考看看利用支付在 Seven 消费也可以享有最高 20% 的回馈。你今天只要单笔消费满298以下可以享有 8%， 而单笔消费满299以上只是可以享有 20% 的零用金回馈。每个人的回馈上限呢是300元，那你一样可以搭配信用卡让你的回馈更大化。接着下一个活动要来跟你们分享是熊好券的登记啊。熊好券第二波呢将在12月20号开放登记，并且这个登记的时间啊是到今年的12月30号。它这一次会在明年的1月3号抽签，并且啊公布得奖名单。而这一次的使用时间是从明年的1月3号到明年的2月28号。如果说你今天是第一波就有抽中熊好券的人，你的熊好券啊使用时间啊只有到明年的1月2号。所以如果说你到现在还没有使用完毕的话，要记得尽快使用哦。它这次的登记方式跟第一波是有所不同的，你今天啊只能在五个券种里面挑选两个你最想要的券种作为登记。它这五个券种分别是住宿券、享购券、艺文券、运动券以及市集券。这次面额除了住宿券跟第一波一样是1000块之外呢，其他券种你有可能会得到200元、300元、400元或者是500元不等的金额。而熊好券我真的非常诚心建议大家可以去做登记，因为它是完全免费的，而且中奖几率超级高。像是在第一波的时候，如果说你有登记啊，基本上就是100%中奖。那我自己非常幸运，除了享购券之外，我还有得到住宿券，所以啊就可以拿到价值1500元的礼券哦。其实啊很多店家在于熊好券的使用张数上面、啊、并没有特别限制，所以你有时候消费一次就可以消耗掉所有的熊好券，也是一个蛮不错的方式。所以我真的诚心建议大家12月20号的时候记得赶快去做登记哦。接着要来跟你们讲解永丰大户在明年大户资格的判定。从明年1月1号到6月30号这段期间，如果说你想要从大大变成大户的话，你就必须在每个月啊与永丰银行的平均资产往来达到10万块以上。在平均资产往来包含的台币以及外币的存款，所以如果说你自己本身啊就有利用永丰大户啊或者是永丰银行的账户在购买外币的习惯的话，它也是包含在这平均资产里面的。接着第二个部分，我觉得是大家比较容易误会，它里面有提到银行 ETF 美股库存净值及证券库存净值之各商品。这边要提醒大家，这个条件指的是你今天直接跟永丰银行购买这些商品，而不是透过大户头或者是永丰金证券来进行购买。所以如果说你今天是利用大户头或者是永丰金证券啊购买股票啊或者是 ETF 的话，并不包含在这个平均资产往来里面。这边啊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平均资产往来算的是月平均，所以如果说你今天是转进再转出的话，月平均啊是没有办法达到10万块的。基本上如果说你想要达到大户资格的话，就是直接放10万块在里面是最安全的。但是如果说你今天还没申办过永丰大户的话，新户申办到次月底都可以直接享有大户的资格。简单来说就是你可以拥有两个月的缓冲期，在这两个月啊你可以尽量把这10万块填满。但是呢它的转换呢在明年1月的时候是一个过渡期，所以啊如果说你在12月的时候是透过大户头变成大户的话，在明年1月的时候一样也是可以享有大户等级了。但是从明年的2月开始，如果说你的平均资产往来没有达到10万块的话，就会从大户降成大大等级。如果说你们对于大户等级还有什么不懂的地方，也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讨论哦。接着最后则是要来跟你们分享关于到明年6月30号42万里面1.2%的数位账户。这个数位账户呢就是第一银行的 IDO 搭配上梦想账户啦。
没错，大家可以很明显发现到梦想账户呢是缩水的。梦想账户呢目前是公告到明年的6月30号，它这一次还是在30万里面可以享有 1.2% 的活储利率，所以简单来说，它的活存范围就从原本60万对半砍变成只剩30万。它同时最多可以开立6个梦想账户，分别是手动存3个以及自动存3个，每天每次最高存款金额是3000块。所以如果说你是6个梦想账户全开的话呢，最快17天就可以把30万都存好存满。而如果说你本来的梦想账户已经60万都存好存满的话呢，它这一次 1.2% 也只能计算到今年的12月31号。从明年的1月1号开始之后呢，超过30万啊就会以排告利率作为计算，这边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所以啊，如果说你本来就已经存好存满，可能就要把这30万搬到别的地方了。它呢一样是可以搭配第一行的 IDO， 最高可以享有42万里面 1.2% 的活存利率。那 IDO 呢目前是公告到明年的12月31号。你今天在12万里面啊都可以享有 1.2% 的活存利率。它呢是100元起息，并且每日计息，每月付息，每个月呢可以享有跨转10次以及跨提5次的免手续费优惠。那如果说你不知道这30万该何去何从，这边推荐几个账户给大家参考。首先第一个啊是 Line Bank， 但是 Line Bank 我这边会推荐你可以利用定存的方式，它定存1年起呢可以享有 1.1% 的利率，而定存2年呢则是可以享有 1.2% 的利率。它的起存金额最低是100元，而最高则是100万。虽然说这个是属于定存的部分，但是如果说你本来放在梦想账户里面的钱啊就是一笔闲钱，而且、很长时间都用不到的话，其实我觉得定存也会是一个不错的方式。那当然 Line Bank 口袋账户我自己也是蛮推荐，5万块里面可以享有 2.2% 的活储利率。所以这30万如果说你本来就想要放个半年一年的话，其实 Line Bank 定存也会是一个不错的避风港。接着第二个是远银的 Banky， 虽然说、它在5万块里面可以享有 2.6% 的活储利率很高，但是如果说你今天的存款是超过5万块的话，超出的部分也可以享有 0.6% 的活存利率无上限，其实也是一个蛮不错的方式。虽然说 0.6% 比不上其他的 1%、1.2%，但是如果说你今天资金真的比较大的话，其实 0.6% 也会是一个不错的避风港。当然 Line Bank 主账户啊一样也是可以享有 0.6% 的活存利率无上限的。接着下一个就是永丰大户，如果说你今天达到大户等级的话，就可以享有50万里面 1.1% 的活储利率。那大户等级啊前面就跟大家分享过，平均资产达到10万块以上。只是啊我在想，如果说你今天会动用到 IDO 的梦想账户，并且72万都存好存满的话，我相信你大户里面的账户应该也都存好存满了。那当然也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跟大家分享你们这一笔钱啊准备要移转到哪边去吧。以上呢就是这一集优惠即时通想要来跟你们分享的内容。如果说你还有其他需要分享或者补充，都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不要忘喜欢或订阅我，记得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每次上线影片。想要关注我更多生活动态的话，欢迎 follow Instagram 或赞赞粉丝专页，也可以加入会员帮助我创作更多精美优点影片训练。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在我的生活影片勋立的理想生活呢，在前阵子终于上线了首支影片啦，所以如果说你想要看一下我，我的平常生活长怎样，或者是我生活去哪边玩，跟朋友相处怎样的话，都欢迎你们去勋立的理想生活的副频道里面去看一下我的生活记录。因为生活频道我想要让它变得日常一点，所以不会有太多的后制，基本上就是单纯的剪接。那我希望在那边算是一个净土，就是一个。你不用担心演算法，不用担心触及率，就是一个纯记录，然后让自己开心的一个地方。那我也希望你们看了也会觉得很开心的那种感觉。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今天想要尝试一个新的造型，走一点比较坏一点的路线，越讲越心虚。那反正呢，这个啊都是用假的，这个不是耳洞，就是用假的。然后我想说可以试试看不一样的感觉，不知道大家觉得怎样的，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告诉我。那其实我觉得到明年，其实好像蛮多银行都开始调降，就是有那种调降的氛围蛮浓厚的。在于永丰大户的部分，我觉得他50万还保留 1.1%， 其实算是一个蛮好的消息，至少大家的钱不用移来移去。可是梦想账户从60万缩水到30万，我觉得是蛮多的啊，因为直接对半砍。所以如果说你的梦想账户的钱啊对半砍，你的梦想也跟着心碎的话，或许你可以考虑看看移转到别的账户里面。但前面我跟大家推荐有哪一些账户可以移转，那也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们会移转到哪边，或者是你们把这一笔钱拿去投资啊，甚至是定存等等，都欢迎你们在下面留言告诉我。那我知道很多人看到永丰大户的大大等级调降之后呢，就一直在关切那永丰必备卡会不会跟着调整呢？其实这个部分我自己也很好奇，就是我透过各个管道我都问不到。所以如果说只有永丰必备卡的回馈公告有出来的话，我会马上拍影片，甚至是写部落格啊，告诉大家。所以如果说你不想错过任何影片的话，记得开启小铃铛。